有人问我是不是给他们喝了假酒？为什么这鸟老是要晃？我真的是冤枉啊，兄弟们！他们之所以要这样晃，是因为这个眼球不会转动啊，所以才会通过晃动脑袋来定位。千万不要被它外表给蒙骗了哟，这可是实打实的猛禽啊！然后再给大家说一下，这个是国家2级保护动物啊，私自不能养啊。我们这个是属于救助的，长大以后会给它放回到大自然里。像你们碰到了这种落潮的，最好是打电话找这个专业的人员来接走。两个家伙长得真的越来越像木头桩子了，每天都用这鬼迷日眼的眼神看我。你们发现没有？后面那个小的还有眉毛，它不光耳朵立起来了，眉毛都长出来了。就这个家伙，天天吃我的住我的，他还特别怕我，老是对我敲嘴巴耶。这东西当他的嘴巴敲得嘣嘣嘣的时候，就是在警告你，意思就是不要来惹我哟，惹我可要咬人哦。当然，它们这么小，咬人是不痛的哈。长大了那就不一样了。等着等着，给你们搞点吃的，来吧，尝点新鲜的。还别说，我这小老鼠还长得挺快的，这好像才1个星期都不到吧，都长这么大了。你的，拿着，给。哎，算算算，放你面前了哈。半天了，它都不吃，好腼腆呀。你吃一个嘛？为什么突然对我这么陌生呢？嗯，来嘛，拿着吃。第一次吃新鲜的，你该不会害怕吧？哎，你是不是害怕呀？不敢下口。很多人都说我这个繁殖组好像生来就是赴死的，说的没错哈。食物链就是这个样子，我也没办法。吃呗，你要吃全部吃了，给。这家伙吃了2个，本来用来尝鲜的2个被他全吃了，小的1个没吃到。他对我不是那么敏感，每次摸他都很放松啊。哎，你咬到我手了，小伙子，手指不能吃啊。每天摸一遍，心情都会好很多。这手感是真的没得说。咬一个，飞跑了，在我手上他待不住。你们看，这才是真的基因在觉醒了。你在看啥？该不会对你兄弟有想法吧？本来想看看他们2个一起摇是什么样子，结果这个小的太憨了，站这就不动，就这个大的在这使劲摇，不过也挺有感觉的哈。行了行了，想看他们后续的记得点个关注啊。